就在几秒钟前，奥维尔号飞船踏入了时间虫洞，他们进入了400年后的未来宇宙。在这里等待他们的是一艘奇形怪状的飞船，里面的智慧生物就是奥维尔号未来的买家。挟持奥维尔号的玛利亚和对方联系上后，屏幕上出现了一只小可爱，他们叽里呱啦地说着外星语。就在玛利亚旁若无人地和这个鱿鱼一般的生物讨价还价时，艾德低头发现了驾驶座的屏幕上传来的消息，这是艾萨克发来的。艾德顿时明白飞船的控制权已经不在玛利亚的手里了，他马上操控奥维尔号来了个180度大漂移飞向虫洞。玛利亚见势不妙，想要动武，凯莉一拳砸了过去。对于这个拐跑前夫的女人，她早就想揍她了。随着两人扭打在一起，奥维尔号飞速朝时间虫洞飞去，而对面战舰发觉不对劲，发出牵引光束，却为时已晚。飞船飞速钻入虫洞，逃离未来，回到了现代。I'd expect that from a woman who cheats on her husband. You told her? No, I didn't tell her. She knows because she's from the future. But it's in the past. 奥维尔号静静地徘徊在时间虫洞外，而飞船内的玛利亚被带到了办公室。她却告诉舰长：“跟我走吧，如果我救了你们，你们还活在现代，你们会影响时间线。”舰长却反驳说：“改变时间线的是你，不是我们。我们的飞船本该在遇到暗物质那一刻坠毁，是你阻止了这样的事情发生。现在你更应该担心自己的时间线。”艾萨克说过，只要虫洞存在，量子势能就存在，也就会有无数个时间线产生。但是我们一旦毁掉虫洞，就相当于选择了一条未来的时间线，那就是我们的飞船不会去往你们的未来，我们继续留在我们的现代。这也就意味着，你们时间线上的一个古董商人不可能存在于我们时间线的过去。眼见大势已去，玛利亚准备重打感情牌。And you and I will never have met. You'd still be that messed up guy who can't get over his ex-wife. Is that what you really want? Merced Bridge. Fire. 然而艾德不会再被骗第二次了，随即下令摧毁时间虫洞。随着时空虫洞的光芒消失，玛利亚也缓缓消失不见。其实好的科幻剧并不仅仅是展示视觉奇观，更多的是引发人类对未来、对科技、对宇宙的思考，这才是科幻的初衷。而这部剧几乎每一集都有让人思考的地方。当你开始思考，奥维尔号就成功了。我是蝈蝈，喜欢的朋友点个小关小注。对了，有人知道为什么玛利亚消失了吗？